诸法等性本具法界中，自现圆满生生如如，一障本来护主无情法，其性无度光真常护，为度化一切众生，具常要发布上的菩提心。发了菩提心之后，现在继续宣讲中观宝门论的广释。现在正在讲第4品的宣讲国王行为。前面呢已经宣讲了国王应该相合世间国政的一些这个佛法的修持的方式，然后呢断除一些损害的行为。那么现在呢也必须要受学大乘，或者说断除对大乘的这些这个诽谤修持解脱之因。那么现在呢也在宣讲这样一种这个可以说是殊胜的这个空性方面，怎么样破除这种受有之性。那么这个受呢，因为是爱的这个因，那么如果有了受，不管是这样一种这个乐受，还是这样一种苦受，一般的人如果认为这样一种受有自性的话，那么就会产生一种爱。那么对于快乐呢，产生一种不离爱；对于痛苦产生一种乖离爱。那么如果有这样的爱，这样爱发展到这个圆满的时候呢，就会产生到取。那么如果有了取，就会有所以说呢，从这方面观察的时候，实际上就是这个轮回的声音。那么现在呢，我们觉着万法无自性，从受这个地方进行遮止的话，不会有爱。如果没有爱的话，就不会有后有的产生。从就是说自我解脱也好，或者说是从修持这个利他的道来讲，都必须要了知这个受无自性。通过了知受无自性，可以顺利的可以说利益自己和他人。今天是讲第2个科判破自相快乐之本体。实受想即行，一切皆如是，个体无禁锢，圣意中尽无。实受想即行，一切皆如是。那么实际上对方就是这样讲的，因为这样一种这个受和其余的3种就是说心识的自性，或者说受和实相行等一起产生的缘故呢，所以说这样一种这个受呢，应该是有自性的。那么实际上我们在观察的时候就这样进行讲解：实受想即行，一切皆如是。那么从他自己的这样问题来看的时候呢，既然是这个受，既然和其他的法一起产生，本身就说明它是一种无自性的法。然后从别的观察的时候呢，每一个自性都是无有就是每一个法的本体都是完全是无有自性的。所以说呢，这样一种这个心识的自性、受的自性、想的自性和行的自性，一切皆如是。一切皆如是呢，通过前面观察聚合和单独的本体，从这个角度来理解的时候呢，全部都是这个相同的。所以说一切皆如是。个体无禁锢是一种禁锢呢，就是说每一个分开的自性，比如说受的自性呢，前面我们观察了，不管是乐受还是苦受，实际上呢都是这个无自性的。而从心识的侧面来讲的话，也是这样的。那么心识呢有这个6种心识或者8种心识，6种或者8种心识呢都是这个各种各样的因缘聚合，很多这样一种新的刹那聚集的自性。所以说这个心识呢也是这个同样的道理。想呢取相的这种自性，那么如果没有这样一种心识的本体，没有外面一个相，无法取相。如果无法取相呢，也没办法按理想的自性。行呢主要是一些造作一些造作的这个业的方式。所以这一方面呢也是这个相应性、不相应性等等，实际上全都是这个观待各种因缘产生的。个体呢都没有一个实有的境。所以在圣境中观察的时候呢，一切这样有境完全是这个没有的。如果对方说由于受与识想行一起产生，因此自性存在，对方仍然想成立这样一种这个受的自性存在。那么现在它的根据是什么呢？因为这个受是和识想行一起产生的缘故，所以说呢，从这个方面可以说是安立。他的意思就是说，如果这样受无自性的话，或者说从他的角度来讲，如果这个受不存在的话，怎么可能和识想行一起产生呢？既然它可以和识想行一起产生，就说明它自己本身存在的。从这个方面可以说提出一个重新的理论，一个新的理论。那实际上呢，还是和前面观察的方式一样。在名言界当中呢，我们可以说受存在、识想行存在，或者一起产生随同的方式产生等等，这个都是可以安立的。但是呢，这一种这个自性实有的自性无论如何是无法产生。就像前面我们所讲的一样，从这句话，从他自己所提的这个问题，受和其余的3种这个3种这样一种这个名一起产生的缘故呢，随同其余的产生，所以说呢，本来就是一种聚合的自性。如果是一种聚合的自性的话，那么绝对是无自性的，它是因缘产生的法是无自性的。那么这个受呢，就是讲一种这个心或者身体所感受的一种这样一种这个状态。这方面就是乐受、苦受和无记的这样一种舍受。识呢，主要是说随同于这样一种心识产生随同于心识这个识呢，一般方面安立成这个理解成心王。
还有呢，就是说，比如说前面的这样一种身受呢，有身体啊，或者说耳根啊等等这方面的。还有呢，就是说乐受呢，主要是第六意识，从意识方面呢去这个产生的。就是说呢，一个色产生的时候呢，肯定会是有这个心识的。想呢，主要是取向啊，主要是取向。所以说，一个色产生的时候呢，它要取某种相，所取的某种相，要么就是痛苦，要么是快乐的，或者是无记色受的。还有行呢，主要是很多这样的心所法，很多这样一种心所法呢，一起产生。所以说呢，就是说是一个受产生的时候呢，肯定是有识想行一并产生。对方这个问题呢是可以说是缅甸当中可以安利的，但是通过这样的问题来想要成立这个实有存在呢，那是完全无法成立的。不，即便如此，也无有自信啊。如果你这样程序呢，实际上也是无自信的。识受想行，一切都是方方面面聚合的，自信不成立。那么通过这个乐受和就是说是乐受或者苦受这个方面安利的时候呢，就跟前面所讲的一样，方方面面都是聚合的缘故呢，自信是不成立的可以说是聚合的方面聚合的方面呢完全是不成立，各自分开也是同样的。那么如果把各自的法分开的话，也是这样，没有一个完全不变的这个自信的存在。这个受呢有很多种非常就是说是这个多种受，这个受的这个形式有很多种。比如说是这个乐受呢，也有心乐受和身乐受。然后呢，这个心乐受呢，也有可以说是各种各样的不同的想法而产生的这个乐受。然后身乐受呢，也有接触这样一种饮食、饮料接触各种各样一种这个色等而产生的这些这个乐受。所以说，从这个方面观察的时候呢，一个受蕴，实际上这个受蕴这样一种词呢，本身就是很多很多的法组成。如果说是很多法组成的一个受蕴，这个受蕴本身呢，完全也是这个没有一个不变的自信的。如果再把每一个观察的时候呢，单一个受观察的时候呢，全部也是无自信的。所以说，如果从各自分开的时候呢，受是这样的，那么心识也是这样的通过前面的一种心识就是流转到现在，或者一种心识它能够存在呢，也是必须要依靠多种因缘。这个识蕴呢，也是很多很多种这个心识组合在一起称之为识蕴。比如说呢，从这个六识来讲的话，就六种识合在一起的时候称之为识蕴。那么每一种呢，就再分的时候呢，也有很多这样不同的分法，眼识乃至于这个意识呢，都有很多这个分法的。那么从这样一种这个想的侧面来讲的话，也是这样的。那么因为能取向的缘故，所以说有很多种想对于柱子的想，对于人的想，对于水的想，对于无量无边的法的想。所以说这种想呢，也是这个完全无自信的。行呢，也是有很多这样一种相应行这些这个心所法，各种各样的心所法。还有呢，就是说是这种不相应行的假立的法，这些完全是很多这个因缘组成的。所以说呢，如果分开各自观察的时候，也是同样的意思，就是说不成立自信。因为在生意中本性不成立这一点已经觉知完毕。具有乐受在真实义中都不存在实有的外境。那么如果说是从这个此处来讲的话，那么是这个具乐受在真实义在生意当中呢，绝对是不存在一个实有的外境的，能感受所感受都完全无法安立。无尽慧经中云：受位单着，只是受位分别之间。在佛经当中也是讲，所谓的受呢是一种单着乃至于广说呢，直至受是分别从这些方面呢，都是做了广大的抉择的。所以说我们就知道，所谓的受呢，不是一个自性存在的法。我们要清楚，受仅仅是分别而无有自性的体相，犹如虚空。所以我们一定要知道呢，这个所谓的受，单单是一种分别而产生的当我们身体感受的时候，我们身体我们去心去分别，这个是一种乐受。或者说内心当中去圆一个想的时候呢，圆一个相的时候呢产生一种这个心乐受。所以这一方面呢，离不开分别的，根本没有所谓自性的体现。也就是说，如果没有分别加进去的话没有说是我们认为这个是快乐，或者说是这个痛苦等等，没有这样的分别的话，实际上呢也是根本无法了知的。从这个角度也是知道无有自性的体相，像虚空一样。虚空呢，就是一种无自性或者一种不存在的一种比喻。所谓的这个受的圣地中观察的时候也是相同。第二个科判破痛苦之相自行成立。由于苦伪造，真乐起我们，如是与乐回痛苦一起呢。那么这个顺持观察的方式呢，主要是通过观待的方式来进行破持，所谓痛苦自相成立的。那么痛苦自相成立呢，前面我们也讲过，在绵力当中可以成立自相痛苦，但此处呢已经不是在绵力中观察了，此处呢已经放在圣义当中观察。所以说呢，在绵力当中呢，虽然就是说是痛苦这个痛苦是真实的，安乐是伪造的，但是在这个圣义当中，二者平等无自性。现在我们就要抉择所谓的这个痛苦是无自性的。
觉知完痛苦无自性呢，我们也就不会产生乖离爱一种这个乖离爱不会产生。所以说呢，像这样我们就前面所讲的一样，我们就不会刻意去拒绝这样一种痛苦。痛苦在来临的时候呢，我们就有一种空性的一种智慧予以抵挡或者说是消化它，就不可能产生很多无意的痛苦而产生障道、退道等等的因缘。我们首先呢是这个观察这样一种乐，由于苦伪造，就犹如把这个苦伪造之后呢就伪造之后，就说前面所讲的一样，那么实际上这样一种这个痛苦在削弱的时候，好像产生一种快乐，这个叫做苦伪造。真乐，那么就是说这是一种虚假的快乐，但是呢，凡夫者认为这是一种真实的快乐，而起我慢产生一种我慢。那么这个我慢呢，也是一种实际上这个我慢呢，也是从这个方面观察的时候呢，就是一种这个我执的意思，或者一种我执，一种私有的意思，认为它是一种真乐，产生一种私有的一种执着。如是与乐毁痛苦一起慢。如是呢，对于快乐摧毁的时候，或者纯粹没有快乐的时候呢，这个时候呢就产生一种痛苦。那么众生对于这样一种痛苦呢，也是起我慢这个慢呢，也是前面所讲的，认为这个痛苦是真实的，是有自信的，产生一种有自信的这样一种这个想法。所以说想方设法想要避免，用很多方式呢想要消除这样一种痛苦，或者说是在遇到痛苦的时候呢，就产生一种就是说没办法忍受的一种感觉，从而障道。那么现在我们就是说，由于就是说痛苦改变而产生一种所谓的虚假的快乐，人们执着真实一样。同样道理呢，像这样一种痛苦毁坏之后所产生的一种这个安乐毁坏之后产生一种痛苦呢，众生也是产生一种我慢。那么从两个方面对比观察的时候呢，实际上二者就是一种观待法，二者完全是观待的。就是说是快乐观待痛苦，痛苦观待快乐。就是说，如果我们从来没有痛苦的话，我们也不会有快乐这样一种感受或者这样一种概念，或就是说是没有快乐也不会有痛苦的概念。那么就是因为有两种感受可以观待有痛苦就有快乐，有快乐就有痛苦。所以说呢，我们就知道二者是观待成立的缘故，完全都是这个无自性的。那么对于两种这个受，就是说苦受和乐受的一种执着的方式也是一样的。我们执着讲的话，就执着的方式完全相同。对于苦伪造呢，就可以产生一种就是说是一种这个相似的一种这个快乐，而对这样产生执着。对于快乐摧毁的时候，这个痛苦也会产生一种实质。所以从这两个方面观察的时候呢，二者是恒等无自性的。如果有人认为快乐虽然不成立，但痛苦自性成立吧，那么前面呢对于快乐自性成立了已经做了观察，比如前面第二个科班呢已经讲完了。那么快乐不成立呢，已经通过正理予以成立了。那么就是说是痛苦自性是不是应该成立呢？因为前面呢我们在这观察的时候已经说痛苦有自相，那么现在呢从圣义谛空性的角度说，实际上痛苦也是无自性的。正如对遇到贪爱的对境自相快乐本体有依据以予以否定的一样。那么就是说是正如对于这个遇到贪爱的对境自相快乐本体有依据，那么这个方面就是说是在遇到这个所贪的对境产生一种自相的快乐，这个本体有依据的说法，所谓有依据的说法前面已经否定了。能令升起想离开爱着的对境自相痛苦，实际上也是义理的所迫。那么同样的道理呢，就是说能令升起想离开的爱着，这个叫做一种乖离爱。平时我们讲乖离爱就是这个乖离爱，就是说是想要离开这个爱着的对境，这个叫自相的痛苦。所以说呢，我们说是不离爱的对境呢，就是讲快乐；乖离爱的对境呢，就是讲这个痛苦。所以说现在我们对于这个痛苦呢，想要离开，极其强烈的不想得到这样一种痛苦的这个感觉，这方面呢实际上就是一种乖离爱。那么这种乖离爱想要乖离的，想要离开呢，就是这样一种自相的痛苦。那么现在我们就是说有一种乖离爱，这种乖离爱的对境就是自相痛苦。那么如果我们把自相痛苦这个境遮破的话，那么实际上我们的乖离爱呢也会遮破。就像我们对于不离爱的这个对境自相快乐遮破之后呢，三缘当中的这样一种不离爱的这样一种执着也会减弱乃至于消失。二者之间能取所取，二者之间呢有这样一种必然联系的。所以说这样一种这个自相痛苦呢，实际上也是成为义理的所迫，因而是在圣义中予以遮破。这个讲得很清楚，不是在名言当中遮破，而是在圣义当中呢进行观察进行遮破的。犹如痛苦伪造，使得苦受稍有减退的时候，真正会以认为自相快乐的我慢或执着相而迷醉。那么现在开始这个进一步的观察，那么所谓的这个安乐，它是一种假象。犹如痛苦伪造，就是把这个痛苦改装之后呢，使得这样苦受稍有减退。
这个实际上是一种苦受稍有减退，但是呢，众生真正会以为或者说真正会认为自相快乐的我慢而迷醉的，他就认为有一种自相的快乐，对于自相的快乐呢，产生一种我慢，或者产生一种执着，或者产生一种真实相，那么安住在这个里面而迷醉了，他就不知道这一切都是虚假的。同样，当快乐被击得粉碎，无有丝毫明显的快乐，处在自相或者自性成立的痛苦中，也会升起我慢及想要离开的爱着。那么同样的道理，当快乐不存在的时候，这个时候呢，已经没有丝毫明显的快乐了，处在自相或者自性痛苦当中，也会产生我慢。那么当一切的快乐都不存在的时候呢，这个时候就有比较明显的痛苦的存在。那么这个所谓的这个痛苦呢，人们认为是一种自相的或者自性承担的痛苦。对于这样一种痛苦呢，认为是实有的，而产生一种我慢。这个我慢的解释方式有很多，有的时候这个我慢呢就是一种骄傲自满的情绪，这个叫我慢；有的时候这个我慢呢就是认为我存在的一种想法，因为我本来不存在，那么如果认为我存在，这种感觉就是一种我慢就是一种慢。那么所谓的慢呢，就是说一种这个真上一种真义的心一种真义的心，而我不存在，把不存在的我认为有我存在，这个就是一种慢。所以说有的时候这个我慢呢就是讲我执本身，那么有时候讲这个我慢呢就是认为是有存在的意思是有存在的意思，那么就是会称是一种这个所谓的这个我慢，然后呢就想要离开这一种这个爱着，就是乖离爱，产生这样一种感觉。而有思法的本体丝毫也不存在。实际上呢，当我们正在产生迷醉的时候，或者正在产生这样一种乖离的时候呢，那么这样一种这个所缘的对境，这个快乐的志向和这样一种这个痛苦的志向，实际上呢，这些有思法的本体丝毫也不存在的。既然我们所缘的对境是丝毫不存在的虚假法，那么我们就知道了缘它的心识缘它的心识这样一种不离爱或者乖离爱呢，也是这种虚妄的。如果对境是真实的，那我们的心呢如理如实，缘的对境，我们这个心态也是真实的比如说无常，我们在年龄当中的无常观，那么如果说外境确实是无常的，那我们认为它是无常，这就是如理作意。那么如果外境是无常的，我们认为是恒常的，这个方面就是对于对境一种错误认知，所以说是一种这个非理作意。此处呢也是这样的问题，在空性当中，在圣业当中呢，实际上呢也没有一个所谓自相的快乐，也没有一个自相的痛苦，但是我们认为有这种心态，就是一种错误的心态，一种颠倒的心态所以说呢，这些有识法的本体丝毫不存在的。苦乐也是相互关待的法，并且因也不固定。所谓的苦和乐呢是互相关待的，那么而且呢就产生苦和产生这个乐的因缘也是完全不固定。那么这个是什么意思呢？我们要就是说观察所谓的因不固定，实际上就说明果不固定。我们认为这样一种果苦和乐这个就是果，那么这个苦和乐是实有的。如果这个苦和乐是实有的，它的因必须是固定的。但是呢，就是说产生苦和乐的这个因不固定。既然它的因不固定，那么所产生的果苦和乐的这种自性呢，也绝对是不固定的。所以此处说因也不固定呢，有这样一种含义在里面的。比如依靠同一个太阳，也会升起热乎雨，遣除严寒的温暖的两种快乐。依靠太阳产生两种快乐，一个是产生一种热乎乎的感觉，第二个方面呢，就是说是能够在寒冬腊月当中遣除严寒的温暖有一种这样一种这个快乐。所以说呢，一个太阳因产生了两种快乐，那么就说明了实际上呢，就说是这样一种这个所产生的法呢，它完全是这个不固定。如果说是这样一种快乐是实有的，那么一个太阳因只能产生一种固定的这样一种快乐。但是呢，一个法产生了这么多的一种快乐，说明呢，就说是这些都是无自性的，都是在变化观待的。虽然当听到某一个声音而感到恐惧痛苦，当习惯以后也会产生欢喜。那么现在也是以一个声音为例进行观察，一个音，那么一个音呢会产生这个恐惧。刚开始的时候呢，对某一个声音比如说是这个大乘的菩提心或者说是要布施手脚等等这些这个词句这个声音呢，自己会感到很恐怖很痛苦。但是当习惯之后呢对这样同样的声音呢，也会产生这个欢喜心。所以说呢，一个因可以产生两种果，那么可以产生两种果的缘故呢，我们就会认为呢，这样一种这个因是不固定的没有一个固定的因。既然没有一个固定的因呢，所产生的果也是无自性。从果推因，从因推果，都可以了知这样的含义。因此认为承办快乐与断除痛苦只是迷乱。所以说呢，现在我们想要拼命的追求这个快乐，这个是一种这个迷乱的想法，因为所追求的快乐的自性并不存在的缘故。
然后呢，想要一种猛力断除痛苦的想法，那么这个也是一种迷乱。那么因为这样一种就断除痛苦的这样一种所断的痛苦呢，也是不存在的缘故。从这两个方面呢都可以观察。实际上呢，如果说我们对于这种法义通达之后呢，它会在不同层次上面给我们帮助。比如说在世俗的这个初入道的阶段，在初入道的阶段，如果我们知道了快乐和痛苦是无自性的，是一种迷乱的话，我们就不会以今生的这些这个有限的生命，以这样一种狭隘的人生去为了得到快乐去造业，为了断除痛苦去造业。那么就是从这个层次来讲的话，会断掉造恶业，而通过自己的狭隘去修持善法，可以获得真上升的这样一种层次。然后呢，就是说是在入道之后呢，我们就会知道这样一种这个快乐和这样痛苦是无自性的。无自性的话，我们就是作为大乘发菩提心者来讲，也不必为了承办自己的快乐，然后呢害怕就是说是这个感受其余众生的痛苦，这个方面呢一种这个心态会断掉，所以说会发起一种勇猛的心态。还有呢，就是在修持无二慧的阶段呢，修持无二慧的阶段，我们就说必须要了知一切万法是无自性的。那么要了知一切万法无自性，快乐和痛苦这个法完全是无自性。那么了知这样一种法无自性的，就帮助我们去入无二慧一切细论的这样一种空性当中有很多这样一种这个殊胜的利益因为了知这样一种这个快乐痛苦不存在，只是迷乱呢。对修道来讲，最初呢压制这些这个就是说业果余，然后中间的时候呢也会这个帮助我们断掉就是粗大的烦恼而入道，最后的时候呢也是去入空性的一种殊胜的度量。因为轮回的有情苦乐感受无恒常无自性的缘故，甚至在名言中也没有定准，而是交替出现。那么因为轮回的有情，它的这个感受的苦和乐是无有恒常的无自性的缘故呢，所以说呢在名言当中也是交替出现的，有的时候感受快乐，有的时候感受痛苦。单单从这一条来讲，我们也能够知道苦乐无自性。如果是苦乐有自性，我们就刚开始的时候感受的苦，它就永远感受，它不会变化。有自性的法它是不会变化的。所以说呢，如果刚开始的时候是感受的痛苦，它就会永远感受痛苦。刚开始的第一刹的感受的快乐，它会永远感受快乐，就是这样一种问题了。所以说呢，如果说是有自性恒常的话，我们也没有办法出现名言当中交替苦乐这种情况了。就是因为有这样一种交替出现的缘故呢，也可以从此处了知实际上苦乐完全无自性。如同被藤条所捆缚的人在太阳下晒和被雨淋的感觉一样。那么就是说是这个打个比喻呢，一个人就是说是这个藤皮一个人被藤皮所捆缚。那么被藤皮捆缚的时候呢，他会在不同的外境下面呢就是感受两种不同的这个觉受。在太阳下晒的时候呢这个时候呢他会感觉很痛苦。为什么这样讲呢？因为太阳一晒，这样一种水分干了，水分一干之后呢这个时候他就会感觉越来越捆得紧了，就这个时候呢就会有这样苦受。雨淋的时候呢，这个水分它就是进去之后，它这个藤条开始放松，一放松之后呢，自己开始感觉一种快乐的感觉。所以说呢，一个人被捆缚，被藤条捆缚之后藤皮捆缚呢，也有这样一种这个交替出现的情况。再说一者感受痛苦，而对另一者来说却现为快乐，那么这个也是另外一种情况。这个是从两个相续来讲的，那么对于两个相续来讲呢，所感受的境，同样一个所感受的境，那么是不是一个真实产生快乐的因缘呢？或者说是真实一个产生痛苦的因缘呢？这个是不一定的。在一个人感受痛苦的时候，对另外一种来说呢，就感受为快乐了。这个在世俗当中有很多例子的比如说以吃饭来讲的话，对于口味不同对一个喜欢麻辣的人来讲的话，吃这个川味的时候觉得是很舒服。但另外一个人一吃的时候，他就觉得这个是毒药了，没办法吃，没办法下去。同样一个东西根本没变化。如果这样一种因真实是一种快乐的因的话，任何一个人吃这个东西都会感到或者就是说快乐或者是痛苦的感觉从这个方面可以比喻，还有从很多其余的方式呢都可以这样类推。所以说从这个侧面观察的时候呢，那么也没有一个实实在在的一种这个自性成立。所以前面这个比喻呢，要不然就是如果是实有的话，要么就是痛苦的因，完全痛苦的，要么就是完全是这个安乐的因。但是呢，就是说一者感受痛苦，一者感受快乐，或者如果再来个第三者的话，他也许感到就没有什么感觉，也不是很快乐，也不是很痛苦，就是这样能吃就够了能吃下去就行了，他就这样一种感觉。如果这样的话，就成了一种舍受了那么就会出现这样的问题。所以同样一个法呢，它会就是说产生不同感觉的缘故。我们也可以知道呢，这些都是分别心假立的，喜欢吃辣，喜欢吃甜或者说你吃辣的时候产生一种快乐或者痛苦，来自于熏习
有些是前世的讯息，有些是今世的讯息啊。反正就是说你讯息很多之后呢，你觉得这个东西好，或者说你觉得这个东西不好。那么这个方面到底是什么呢？实际上这都是变机啊，都是变机。还有很多所谓的上次以前讲法王仁波切讲的时候，很多所谓的民族的习惯啊，这些都是属于变机啊。你在耳朵上吊个大耳环，或者你不喜欢吊大耳环，这个方面到底哪个是对哪个不对呢？实际上就是来自于这个民族的这样一种习惯而已，都是属于一种变机法，没一个真实的。所以说从这方面我们知道呢啊，人们认为快乐的或者好看的啊，别人不一定认为啊，这样一种感觉的话，实际上从这些方方面面观察的时候，即快乐的因、痛苦的因，实际上都不是一个实实在在存在的。如果它的因不存在实有的话，它的果也不可能是实有的。所以从这些很多方面可以知道呢，所谓的苦乐的感受呢，啊，都是这个无自性的。如果这些各自的本体成立，那么就不该变成这种情况啊。这个就接着前面的话所讲的。如云蛇为孔雀，快乐生，习毒毒成营养素，骆驼口中之荆棘，成为游喜欢喜因。那么这个就是对前面的一种问题的进一步校正成立。这个毒蛇呢，对于一般来讲的话，就成一种恐怖的因了。啊，这种恐怖的因，见到毒蛇或者被毒蛇所咬的时候呢，它就会产生各种各样一种这个痛苦啊，至于这个毒发身亡。但是对孔雀来讲，它就不成了一种恐怖的因。孔雀看到这个毒蛇的时候呢，一看到的时候就非常的快乐，所以说呢，这个快乐生呢，就是说这个毒蛇是孔雀升起快乐的因，或者说快乐的声音，而且呢，就是说是孔雀这个吃毒啊，吸毒，它吃毒之后呢，就是说是这个毒不但对它的身体没有什么损害，而且呢，这个毒被孔雀吃下去之后就变成营养素了啊，变成什么营养素呢？就是越吃毒，它的羽毛，它的这个羽毛越鲜艳。啊，在其他的内容当中是这样讲的，所以说呢，同样一个蛇，同样一个毒，那么就是说是不是一个是就是说是不是一个真实的一种痛苦的因呢？这个是不一定的啊。蛇对孔雀来讲就变成一种快乐产生的因，或者说蛇的毒对孔雀来讲就变成一种羽毛鲜艳的因啊，根本就不是一种所谓痛苦的因和衰败的因。还有呢，就是说对于这样一种经济来讲，一般的人呢，就是说是手去抓经济的时候呢，就觉得非常痛苦啊，是认为这个经济是个不好的东西。在我们的概念当中，一提经济的时候啊，就觉得这个是不好的东西。但是对于在骆驼来讲的话，那么就骆驼口中的荆棘变成尤其欢喜的因啊，它就是对于这个荆棘是非常欢喜。那就这样一种问题了。或者有些人呢，我们就会认为有些这个在一般的人来讲的话，这些玻璃呢就成了一种痛苦的因。但是有些人就喜欢嚼玻璃啊，嚼越舒服啊，就觉得很舒服的。但我们看起来的时候就觉得是个痛苦的因，但是我们就实际上说明这个众生的业不同，串系不同。那么有这样的时候呢，这些所谓的一部分人认为痛苦的对境啊，另一部分人认为就不是痛苦的对境，这方面就是认为是快乐的对境。从这些方方面面观察的时候呢，所谓的受啊都可以认知彻底的是这种虚假的现象啊，都是无自性的现象。我们对这个问题认识的越深啊，修法就会越深。如果对这个问题认识不深，或就是说认识之后不去串习的话，对我们修法来讲仍然还是一种学问而已了。摄正法经中云：如是菩提果，寂静光明性，通达此受者，正念如是住。意思是说，受与受者是缘起空性。那么在摄正法经当中讲，如是菩提果的自性呢，是寂静光明的自性。那么所谓的菩提果的自性呢，有两种菩提果，一种菩提呢就是本性菩提，一种就是说是离障的菩提。那本性菩提的意思就是说，一切万法在那显现的时候，它无自性的啊，它本来就是空性的，本来就是寂静光明的。另外一种呢，就是说是当你通过修行啊，你的这个可以说是功夫成熟之后呢，就是功德成熟之后呢，现在我们所见到的一切法都转变为寂静光明之性啊，全部转变为寂静光明之性。所以说呢，所谓的这个菩提果呢，就是这样两种清净的自性，通达此受者，正念如是住。那么现在呢，我们通达受和受者都是这样一种自性，寂静光明的。当我们在就是说是这个正在感受这个苦乐的时候呢，所感受的苦乐本身寂静光明的，然后能感受这个心态的自信，我们说苦和乐的这样一种受的这样一种自信本体寂静光明的。那么只不过呢，就是说众生迷的缘故众生不了知的缘故呢，产生了乐执和苦执，产生了一种这个不离开和乖离的这样一种感觉。那么圣者通达的这样一种就人受所受都是寂静光明，都是无自性的时候呢，那么这样一种乐和苦呢，就不会变成这样一种这个障道的因缘了，它就会变成正悟一切万法空性的因。所以说，如果有受的话，这个时候呢，就是观察它的自性，
当观察这个受的自性的时候呢，也是一种很殊胜的一种入道的方便，完全是可以。但密宗当中呢，有专门去接近受，接近痛苦的受，非常痛苦的受，然后呢很安乐的受。当你正在接触的时候呢，上次就会说，你现在马上看你这个受的心性，它的本性什么？有很多弟子就因此而证悟一切万法的这种受的这个自性，就是寂静光明的自性，它的大智慧就会显现出来。所以说，从不同的这个就是说教育当中呢，也有不同的认知。但不管怎么样呢，所有的教义的意思都是讲这个受呢，实际上是虚假的，受是无自性的，应该通达，应该安住在它本性上面。所以说呢，这个教人的意思就是说，所谓的受是第一个受就是所受的意思。受者呢就是能受的意思，那么就是所受呢，一般来讲就是苦乐，然后能受呢就是自己心自己的心或者身体这个能受。实际上能受所受二者呢，完全都是这个缘起空性的，都是不自性的本体。第三个课呢就讲遮惑之果分二，以宣说证悟空性而解脱，而证清空性之有尽心后破其成实。首先是讲第一个科判呢，宣说证悟空性而解脱。而现无体性故，舍弃执乐爱，即离痛苦爱，见此而解脱。现无体性，那么就是说一切的苦和乐，或者一切的这个法都是显现而无体性，现无自性。虽然有显现这个显现是不灭的，或者作用也是不灭的，但是它的体性是空的。当我们正在见到的时候，当这个体正在起作用的时候，当下完全都是无体性的。那么如果能够了知一切苦乐，这方面所显现的这些这个苦乐是无自性的缘故呢，就会抛弃两种爱。第一种就是这个执乐爱，那对于这个快乐呢是永远执欲，不想离开了这种感觉，就叫做执乐爱。然后呢，极离痛苦爱，就平时讲的乖离爱。那么对于这样的痛苦呢，想要离开，非常愿意离开这种感觉呢，就是一种乖离爱。所以说有这个爱字呢，不一定就说是不一定就是想要得到的意思。有些这个爱呢，就说是想要离开，非常想要离开一种这个心思。比如说乖离爱就是这样的。就是很深的一种执着的意思它的这个就是很深的一种执着。对于快乐呢，也是一种很深的执着；对于不想受痛苦，也是有一种很深的执着。所以说呢，如果了知了苦乐无自性呢，就会抛弃执乐爱和离痛苦爱，见此而解脱。这个此字呢，就是讲无自性，就是离析论。那么实际上呢，我们就是说是一切的这样一种苦乐和这样一种执乐爱和乖离爱的两种这个能境。两种所境和两种能境，实际上呢都是这个无自性的。能够见到能所无自性，就可以获得解脱。有这个课判就说宣说证悟空性而解脱于世。如上所述，受连同对境体性都不成立的缘故，通过修习它的意义而舍弃执欲快乐的爱与想离开痛苦的爱。那么就是像前面所讲的一样，所谓的这样一种这个受有些乐受和这样一种这个苦受等等这样一种受，连同对境苦和乐对境苦和乐，实际上都是不成立的缘故呢。通过修习它的意义这个方面就是讲得很清楚。我们并不能够通过学习论点之后呢，大概知道了知的一切都是不成立，然后放在那个地方。了知是一种了知，了知是修习的一种前行。所以说我们不能够把前行当作正行。不能够把前行当成正行。所以说呢，就是说是了知之后呢，必须要修习它的意义。修习它的意义就是说修持这样一种这个受无自性。通过修持受无自性的意义呢，就是抛弃这样两种不好的或者是这个两种不好的这种执着。第一种呢，就是非常想要执欲快乐的这个执着；还有呢，就是想要离开痛苦的执着。断除了爱就不会再积业，也就可以从轮回中解脱出来。如果断除了乖离爱和这个不离爱之后呢，然后呢就不可能再通过这样一种爱的方式去积业了。或者非常想要离开这样一种痛苦，尤其是这个怨离现前的时候，我很想离开痛苦，怎么办呢？就是想造一些这个打击或者说杀害对方的业，就认为对方如果死了之后呢，我这样一种这个恐怖，我这种痛苦就会消失了。所以这方面呢，就通过爱而积业的，通过乖离而积业。这个只是一个例子，实际上很多我们的这些负面情绪呢，都是通过这个而引发的。然后从另外一个角度来讲呢，因为断除了这个执欲爱对于这些这个世间的五欲世间八法等等，像这样的话，就是说是断除了执欲爱。断除了执欲爱呢，也不可能是因为就是说是好的享受而去这个以贪心去造业通过嗔业造业等等，这方面也不可能出现的。所以断除了业呢，就不可能再积业了。如果没有业的话，就可以从轮回当中解脱出来。这也是通过限量见到远离一切息论边，甚深缘起之意，并经久修行串习，断除二障而解脱的。
那么要从轮回当中获得解脱呢，必须要通过限量见到，远离一切细论边系这个主要是说通过修行之后呢，限量见到了一切万法的自性。如果要对照，就是说道次第的话，道地的话就是说是对应在见道，在见道的时候就可以限量见到一切万法的自性。然后呢，经久修习串习主要是说修道从就是说见道之后，有的时候是从二谛开始算，有的时候是从见道一刹那之后开始算就到了修道了。所以说像这样的话，就是说是经久修习圆满之后呢，最后烦恼障和所知障彻底断掉之后，获得最究竟的解脱成佛的解脱。这是总的教界想要从三界轮回中解脱的诸位。有些人说所谓一所无见这块也是一无所见了。所谓一无所见，即是真如，难道不只是假立的吗？也认为这是一种这个假立的。为什么呢？有些地方讲了，所谓的真如是一无所见的。那么是一无所见的话，就说又是见到了真如。那么这样一种一无所见的这种说法，是不是一种假立的呢？如果是一无所见，那么有些地方又说见到了真如。如果说是见到了真如或者解脱的话，那么又怎么可以说是一无所见呢？所以说所谓的一无所见，应该是一种假立的说法一种假立的说法。而真正的就是见到真如，有一个所见才是一种真实的一种真实的。当然我们就是说呢，一种是从否定的角度来讲的一种是从肯定的角度来讲的。所以从肯定的角度来讲的话，就一无所见，没什么见的确实没什么见的。有什么可见的呢？实际上一切万法的自性就是空性的，或者能见也是空性的通过虚空去见虚空，这是不可能事情。所以说如果从肯定的角度来讲的话，就是所见的。那么从否定的角度来讲，可以有一个见假立的一种见到这种真如性有一个所谓的智慧去见到了对境的真如，好像有一个能见所见，那么这个只是一种否定的方式而安立的。所以说呢，我们就是说呢，如果不了知这样一种方法，认为有些时候说没什么见到的，有的说呢通过智慧见到了真如，他就认为呢必定有一个是假的。而有些有执着的人来讲相对当中有实质的人来讲，他就会取后者就认为见真如是真的，有一个所见有个空性被我见到了，有个法界被我见到了。而真正说一无所见，没有人见所见的时候，他就觉得这个是不了义的。所以此处说呢就是说是一无所见去见真如，是不是这种假立的说法？为什么呢？就是为什么是假立呢？实际上不是这种是假立的。说见到真如，这只不过是为了让别人理解了此句，而并非承认以所见能见的方式真实成立。我们就是说是一无所见是正确的。那么在有些地方讲了见到了真如，见到了真如呢，我们在看的时候很容易理解成眼睛看到了真如你的眼睛睁开，你修道之后，你通过眼睛看到了真如。实际上我们说真如不是通过眼睛见到的是通过智慧去证悟的。智慧去证悟法界，有的时候是见真如见到了这个法界。所以说呢，所谓的这个见到真如呢，只不过是为了让别人理解词句就说是作为一种前方便，或就是说相似的描绘菩萨入定的境界，相似的描绘佛陀的这种见法界的境界。所以说是见到了真如是一种这个假立的一种描绘方式而已，词句的描绘方式而已，而并不承认有一个真实的所见能见。如果说是有一个真实的所见能见的话，那么就成了有二取了有一个所见的法，有一个能见的一种智慧。那么如果是这样的话，就成了有能所。如果说有能所的话，那么就说是没有离开细论。如果没有离开细论的话，就根本不可能真正的证悟一切万法的自性。所以说我们说见到了什么什么和一无所见呢，从两个方面讲的时候都可以帮助我们理解。一无所见呢，可以说是在描绘菩萨的真正的自己的境界，或就是说有能见所见，或者说有一个智慧见法界呢，为了帮助我们理解它到底是安住在什么状态当中，或者在解释这些词句呢，是可以安立的。如果对方又问，倘若无有所见能见，那么有何者见什么呢？那么我们内心当中也会这样想，如果真实的没有所见和一个能见的话，那么又通过什么见了什么？有的时候说呢，通过智慧，当你休息的时候，内心当中升起一种智慧，通过这种智慧就见到了本来安住的法界有一个所见和能见。那么如果没有所见能见的，那么就智慧又不存在，有何者见到什么东西？好像应该是说变成一个什么都不存在的。这个方面呢，又把这样一种又把这种名言当中呢进行了抹杀了。实际上我们说在圣义理当中呢，没有所见能见，因为圣义本性当中能见者不存在，都是空性的，所见者也不存在，也是空性的。如果说是在圣义当中还说有一个能见所见的话，就成了一种就是说是一种戏论。所以说描绘圣义的时候全是否定，能见的智慧也否定，所见的这个法界也是否定。所以说在这个宣说二谛经当中讲，所谓的圣义乃至不是佛的境界，乃至不是佛的境界，乃至不是佛的境界是什么意思？
我们就是说在圣义当中，佛的智慧去建一个法界，这个也不存在的，因为没有人见所见的缘故。所以在解释的时候呢，是从这个角度解释的。但是我们说佛见到的智慧，这能不能成立呢？我们说，如果说是推到名言地，通过分别和词句能够表达的这样一种层次的时候呢，就可以说佛的智慧见到了圣义地，菩萨的智慧见到了法界，这个方面就可以从名言地当中讲有这样人见所见的。所以说对方呢就不知道这二种层次，不知道圣义当中怎么安立，名言当中怎么安立，所以说他就说，如果没有所见能见，那么又何则见什么呢？这个方面就完全混淆了。下面我们就说，如果在名言地当中呢是可以有能见所见的。如果说圣者入定智慧空性的入定证悟空性的智慧在名言中也消失，去除无明的名觉也不能存在，则纯属颠倒邪说。那么如果说是这个无有人见所见是在名言地当中说圣者的入定智慧入定证悟空性的智慧，那么这个地方呢就是说是所证这个空性就是所证悟，这个智慧叫能证悟，那么通过智慧去证悟空性。那么就是说我们说现在我们站在名言地的角度或者现在我们站在我们自己凡夫分别念的角度去分别圣者的智慧，那么是这样一种关系。所以说我们如果站到我们的分别念，是因为现在凡夫就有分别念，我们如果说是要相似去分析圣者他在入定的时候到底是什么层次的时候呢，我们就会有一种语言，我们说这个就是说是空性呢就是这个圣者所证这个智慧呢就是他的能证，通过他的智慧证悟的所证。现在我们分析的时候，我们就知道菩萨他是安住在这样一种境界当中。那么如果按照菩萨他自己的境界来讲呢，根本不存在所谓能证所证的这种概念这种概念这种分别都不可能存在。所以说怎么样去安利说有个能证所证呢？如果说这方讲的是我们说名言当中是不可能消失的站在名言地的角度，菩萨是出定的时候呢也说刚才我安住在了这个根本慧定，所以说通过智慧证悟了空性，这方面也可以。佛陀在描述的时候，慈悲当中也可以这样宣讲。通过凡夫的分别性分析的时候呢，也可以相似的分析，都有这样的人所证的。所以说呢，这个方面不可能消失，去除的名觉也不复存在。如果说是去除了无明的名觉也不存在，这个名觉就是指智慧的意思。在入定的时候呢，无明被遣除了，名觉的智慧产生了。如果是这个也不存在的话，那么就纯属颠倒邪说了完全是一种断灭见，纯粹的断灭见，如同顺世派所许一样成了诽谤。顺世外道认为根本没有什么灭地不可能有一个这样什么灭地，或者说死亡之后呢什么都不存在，名言当中也不存在因果，也不存在所谓的这个菩萨的证悟，菩萨的一种觉悟都不存在。或者有些外道是这样程序的在移民当中也是这样讲，他就是说染污和心识是一体的，所以说呢这样一种这个染污是不可能被去除的。如果染污被去除被断掉之后呢，心识也同样被断掉的，还有这样一种这个程序。所以这方面都是不了解一切万法的这样一种这个规律的。实际上呢，在这个入定定当中呢，确实没什么表述的，全部都只有一种遮圈，没有人证，没有所证什么都没有。那么在我们说是在后得的时候呢，那么是不是一个人入了根本慧定就什么都不知道了一样昏厥了？根本不是这样的。实际上他真正在这个入根本慧定的时候呢，真正有一种通过分别心去了知，或者通过眼睛去看外境呢，这样一种了知的方式是绝对不存在的。但是他证悟了空性这个是一种殊胜的智慧，这个是一种无分别智，不可能说一证悟空性智慧完全昏迷然后出定之后才可以知道这个回忆一下刚才我是什么都不知道了。这个方面又不是真正的菩萨修了这么长时间得到这个境界是不可能的事情。所以说菩萨在入定的时候完全是安住在无分别智当中，安住在法界的自性当中，对他来讲是非常清楚的只不过呢就是不是分别心去这样一种很清楚的认知，而是智慧无分别的智慧完全去通达的所以说在这个他在名言当中分析的时候，有没有所证，有没有显现呢说有一个光明的显现，或者有一个证悟在名言当中可以。在圣义地从空性的侧面讲说无有证悟，没有人证，没有所证。从圣义地这个侧面的理论来讲，基本都是否定的。然后从名言地来讲，要肯定有能证如所证，然后在后头的时候也可以知道，也可以宣讲这些方面，就是这个二者之间实际上是根本是不矛盾的，否则就成了诽谤了。这就如同承认冰融化后消失，水也不存在一样。然后这个方面就是讲这样有法法性，所以有的时候讲这些问题的时候呢就说是以三罪法人的意义就是有境方面呢就讲比较了知的话，对这些问题就是比较容易通达的。那么就是说所谓的这样一种冰融化之后呢，消失为水，实际上我们的分别念就是冰的状态，然后就是说是智慧的就是水的状态。那么实际上我们的这个就是这样的一种法和有法的关系。我们要认为有很远的地方有个智慧，然后有个法界，我们就一下子跑很远去证悟了，
想抓到手上就证悟了。实际上不是这样的。现在我们的分别念正在起心动念的时候，这个叫做冰这个叫冰的状态，这个叫做迷惑。那么当我们就是说是这个证悟空性的时候呢，这种迷惑消失了，这种觉悟升起来了。实际上这样一种这个所觉悟的就是这样一种分别性的自信。除了分别性的自信之外呢，没有一个所觉悟的。所以说就像这个冰融化之后呢，这个水就是冰的水一个就是它的这个有法，一个就是它的法性一个是它的法性，有法和法性的关系。所以现在我们所见到的三宝大地或者内心的起心动念呢，这些都是冰的状态。然后呢，就是说最后证悟的时候就是水的状态。所以说呢，水并没有离开冰而存在冰也没有离开水而存在。所以说呢，我们的这个分别念和智慧二者之间呢，凡夫的这样一种烦恼和佛陀的智慧二者之间呢，也就是这样一种状态的，不是两个别别他体的法。当我们就是说迷惑的时候呢，就把佛的智慧迷惑了，实际上呢就不知道佛的智慧，就迷惑了自己本来的这个佛智慧，而安住在分别念当中这个叫轮回。然后通过修道了知这样轮回的心性，然后修行证悟之后呢，实际上也就是这个新的自性我们证悟了我们现在烦恼的自性证悟了。除了这个烦恼的自性之外，没有重新证悟一个什么法这些就是讲这个冰融化之后消失为水这个方面是在这个三藏法门当中讲的比较细。如果再明显再广大，就是在幻化网幻化当中把这些问题讲得非常清楚的。另外，见圣义谛的心也并非成为圣义谛。那么这句话的意思是什么呢？见圣义的心并不是成为圣义谛的意思。真正的圣义谛没有人见所见。所以说呢，所谓的见圣义的心，这个只是名言谛。我们说这个是见圣义的心，这句话当中实际上已经表现了能见所见了。什么是所见呢？就是圣义谛。什么是能见呢？就是见圣义谛的这种心，或见到圣义谛这种智慧。所以说呢，我们说见到圣义这种心，如果出现这个出现这样一种句子的时候呢，它也不是圣义谛，也根本不可能描绘真实的圣义谛的。真实的圣义谛是没有人表所表没有一个词句能够表述，没有一个能够见到圣义谛的心和所见的是存在。如果说有，那就绝对不是圣义谛了。所以说这一方面讲的时候，实际上说明一个什么问题呢？就说明真正要证悟真圣义谛，必须要打破一切执着。乃至于我们说是有一个见到圣义谛的智慧，这种执着都要打破全部都要打破，全部只要内心当中有丝毫的执着，全部都是这个无自性的都要打破。把这一切打破之后，那么就没有什么障碍了。这个时候才能现这个真实的不可言说的圣义谛。如果我自己认为我必须要有证悟什么东西，内心当中有这种执着，这种执着就是障碍我们现前真实不可言说圣义谛的障碍。所以为什么中观中他说一切都不存在呢？一切都打破呢，并不是说在名言当中全部否认了，而是说在圣义当中确实没有一个最微细的一种执着，去执着一个最好的一个法界执着一个空性，执着一个佛，这样一种这个分别念，它是一种障碍一种障碍。所以说呢，就是说把这些障碍完全打破之后，这个内心当中的执着完全不存在了，这个时候圣义谛就浮现出来了圣义谛就在你内心当中升起来了。如果你内心当中还有这一丝毫的执着的话，圣义谛是根本不可能浮现的完全是这样一种这个关系。而二取显现已全然隐没，仅仅是将在圣义实相圣义谛无有二取显现中入定的心，个别自证智慧称为见无生真如意而已。那么实际上真正圣义当中的二取的显现就二取的显现完全泯没，没有人取，没有所取。不管这样一种所取是很妙的所取，或者说我们认为这个所取是一种法界，或者把它安立成如来藏或者安立成佛等等。那么实际上真正在圣理当中呢，这样一种所取的概念那是不可能成立的。人取如果所取的概念不存在的话，人取的心识也不可能存在。所以真实来讲的话，二取的显现在就是说入根本慧定的时候，在圣理当中是绝对不可能有的，全能隐没。那么如果我们说要证悟的话，仅仅是将在实相圣义谛无有二取显现的入定的这种心，个别自证的智慧称为见无生真如意，那只能这样表述了。那么就是一种虚假的表述，否定的方式表述。否则的话，就前面所讲的二取显现隐没的时候呢，又说有一个个别自证智慧见到的无生真如意，这本身就是一种矛盾本身就是矛盾。说没有二取，又说有一个智慧见法界，这是完全不是一种真实义的。所以灵马派的自己的宗派当中呢，对这些问题呢，就是这个就讲非常清楚的。包括他们去的这个就智慧篇的注释或者其他地方他们讲的话，实际上在真正要讲真的根本慧定的时候呢，连你所谓的这个能证的心和这个所证的空性这种概念都不能有。但有些宗派呢，就为了引导这些这个初学进入这个空性的缘故，说有一个空性，这个空性的所缘也是不能离开的，有一个能够知道他的心这样一种这个证空性的心也是必须要有的。
否则没有这样的话，就说是这个就是将断绝名言就没办法安利说圣者正圣义地位。那么既然这样的话，对于这些经典当中讲入定的时候无二取又怎么解释呢？他就解释成无有庸俗的二取没有庸俗的二取。所以说就没有这样一种庸俗的二取，说无二取的意思就是这样的。但是呢，心去证入智慧，这个是必须要安利的。灵宝派就不承认这样的观点。灵宝就是说，如果有这样的话，实际上也是一种二取。不管你所执着的东西再善妙，它还是有威胁的二取。有这样威胁的二取，仍然是无法现见真实义的。在这个问题上面呢，也是有这个稍微不同的观点。有些人这样承认，凡夫修圣义谛是依靠二取分别心，因而是总相。那么有些人说呢，所谓的这个凡夫要修圣义谛的话，完全都是依靠二取分别心的。所以说呢，他自己所修的圣义谛呢，只是修止圣义谛的总相而已。那么对这句话来讲的话，也不是说有错误，但是呢，就是说要分层次。下面说要分很多这个真假的层次。一方面讲说，我们凡夫修圣义谛确实是通过就二取分别心有一个能知了知这个空性的一种定解。然后呢，就是说所缘呢是离开有无是非的一种空性总相。我们就缘这样一种总相，通过分别心的方式慢慢去磨练，慢慢去就说是泯灭这样的执着。所以说呢，修到最后，它的这样一种力量一成熟之后呢，刹那之间就进入到无分别智慧当中，就见到一切万法的自相了。所以实际上我们在修行的时候呢，不是说是分别心不好，而是要善用分别心善用分别心。如果我们不善用分别心的话，这个分别心就会去缘起这样一种山河大地或者缘起这样的友情，缘起这样的知趣，而产生恶分别。那么如果我们能够善用分别心呢，就能够用这个分别心去对轮回产生出离心。这种出离心就是很愿意解脱的一种状态这是一种分别念。但是我们要依靠这种分别念。还有呢，就是说是一种我要度化一切众生发愿成佛的这种菩提心呢，也是一种善用分别。这种善分别，这种分别就是相合于法界的。再往高一点的话，就是一切万法是空性的，我的定解去了知这个空性，这个也是一种分别。但是这种分别是去无分别的一种直接加行直接进去。所以这个方面也是就说是这个必须要有的必须要有。所以说对于分别的问题来讲，这个分别呢并不是说是很坏的一种自信很坏的一种法。实际上呢，就是说看我们怎么样使用。如果烦恼去如果通过烦恼去就是说束缚它，通过烦恼去统摄它的话，那这种分别就变成恶分别了。那么如果通过佛菩萨的智慧比如我们学佛法，思维佛法，然后就修行佛法，那么这样的分别心是通过佛菩萨的智慧摄受的缘故呢，这种分别变成了对修道有用的分别。那么想成佛的这种心呢，是一种所知障这种所知障的话，实际上就是说是这种执着这种执着在成佛，或者有的地方讲，以前我们在学这个变法法学论的时候，应该说是这个第八地的时候，我想要追求成佛的心，在八地的时候才泯灭的。实际上前面就是1到7地之间都根本泯灭不了，也没必要泯灭。它是用追求佛道的一种心，是一种动力完全一种动力。所以说我们说一概不着相，什么都不着相，根本不分什么层次根本不分善和恶这方面就是没有理解到真正佛法的意义的。最究竟来讲，确实没有什么可以着相的。就像这个地方所讲圣义谛的入定智慧，连你的智慧本身都不存在，连你智慧的本身所追求的真如也是一种也是一种执着，就全部要打破的。但是呢，在出定位的时候，弥安地的时候，在出入道的时候，就看我们怎么样善用分别善用分别心，实际是能够帮助我们就是说产生极其艳丽的极其强烈的出离心、菩提心，然后呢，对空性的一种认知，这个方面是完全要依靠的，这个方面是绝对不能够就是说是脱离的。所以说从这个方面讲的话，就总相，将所谓的总相作为对境的护持。这种修行在修行高低、显现、定解方面有真假的差别。那么所谓的总相把所谓的总相作为对境的护持的话，那么这个修行方式呢，也有高低的层次。比如最初入道的时候，比如现在我们对于空性如果善加觉者的话，会破除有无是非，而知道一个空性是有这样一种不可思议的。然后我们开始对它进行护持，把这个总相呢作为对境而进行护持。然后这样一种修法，因为刚入道，还没有产生怎么样一种觉受，或者还没有真正体会到所谓的有无是非的这样一种这个境界的缘故呢，这种修行是很低的修行。然后如果再修行上去的时候呢，还是对总相护持，还是对总相，比如说到了次第一法。到了次第一法位的时候呢，他就说是一切能去索取全部泯灭的方式来修持，这个也是一种以总相作为对境，但是他的修行很高了就非常微细，他的分别心就很微细，即将接近于这个见道的智慧了。所以说有这样讲的时候呢，所谓这样一种这个总相呢，也是有这个高低的差别，而且是显现的所显现的一个相方面的也有的，所产生的定解方面呢也是有的。
比如说在凡夫的时候，对于这个空性的总相所产生的这样一种境界。还有呢，在菩萨初定的时候，他有一种对空性的总相境界。那么这样的境界完全不相同的，一个是纯粹是通过分别心从来没有见过法界真如的这样一种人，他就是说产生一种对空性的认知境界。那么另外一种呢，就是说在菩萨初定的时候他因为没有安住在真实的这样一种这个志向当中，所以说呢，在初定的时候可以意念刚才入定的这种总相。那么这种总相是见到了法界初定之后的一种功用这种就非常清晰了，极其清晰，可以这样讲的。所以就像我们一个人从来没去过印度，我们就可以想印度是什么样的这个总相可以怎么样去这个想。那么一个人就是去了之后再回来再回忆的时候，我去了印度，那就不一样了。一个是就是说是完全没有经历过的一个是经历过之后回忆的，那么都是一种总相，都是一种分别。但是你二者之间呢，就有这样一种这个并且是不是很稳固、很清晰的这些很多差别的，就是这样的问题。所以说所谓的这个总相呢，或者说通过这个二取分别，是不是完全是凡夫修行的，这个不一定这个是不一定的，要看它的高低，要看它的真假。所以一般来讲的话，就凡夫只能修总相，但是在圣者位的时候呢，也有依靠二取分别心去圆总相，就护持总相的一种修法这个也是有的。所以说不能一概说只有凡夫去修总相的，没办法怎么样有这样一种真假的差别。圣者入定无为法，自然智慧本身与对境圣义谛成为一位一体后，不离开虚空般的境界，也安立为限量见到的名言，因为并不是像睡眠与昏迷那样。那么在圣者入定的这个境界当中呢，是这个无为法自然智慧本身它这样一种自然智慧是一种无为法，然后呢与对境圣义谛成为一位一体。所以这个方面就把这个圣者的入定的智慧呢讲得比较清楚的。那么所谓的这样一种这个圣者入定的智慧呢并不是说有一个法去见到另外一个法没有这样的，只不过是一种表述。那么实际上我们就说真正的这样一种这个圣者智慧呢，圣者智慧呢，就是说因为我们本身是安住在空性当中的，我们本来没有离开过这样一种这个圣义谛的智慧不是这个圣义谛的这个法界是没有离开过的。那么只不过前面讲我们就只不过就是通过这个粗粗细细的邪分别障碍我们见到这样一个本具的这个自信。那么就是说圣者修定呢，他就是把自己的一切的分别心泯灭之后，这种泯灭分别心的这种状态呢，就能够和法界本身的状态相应就能够和它相应。所以说呢，实际上就是一种这个把一种本具的这种智慧，把这个本具的智慧呢显露出来，本具的智慧显露出来，这个是一种无为法的自信不是一种这个有为法的自信。所以说我们就知道了，所谓的安住在圣义当中，安住在圣义当中就是说是遣除分别之后，没有再其他的分别的，没有其他分别，这种状态就是安住在圣义谛，这个就是安住的法性就是说是这个有这样一种本体。所以说呢，这个就成为一位一体之后呢，不离开虚空般的境界，安立为限量见到名言。我们说是这样一种这个限量见到了，限量见到的意思就是说，实际上也是没有离开这样的境界，成为一位一体之后，然后呢就说是这个安立就是他的一种这个见到法界的名言。因为并不是像睡眠或昏眠那样，如果是睡眠的话，它是一种无明的状态一种无明，它就说是这个它是处于一种这个昏沉当中的。昏迷呢，就说是虽然什么都不分别，什么都不知道，但是呢，这个完全也是这个没有和智慧相应。所以说，有的时候呢，把这个昏迷呢，可以安立成无分别，但是呢，不能够安立成无分别智。那么就是说，我们说是智慧的圣者入定的功德是无分别智，所以它又具备了无分别的体相，又具备了智慧的体相。那么具备这样的体相的，唯一是圣者，唯一是这个菩萨以上的圣者。完全是无分别智慧显现的。所以说世界上有很多无分别，比如说我们眼根取镜的时候无分别，这些石头瓦块这些无分别，还有就昏厥的时候是无分别，还有入灭尽定的时候无分别。那么这些无分别是不是无分别智慧呢？我们如果把这些认为是无分别智慧，就入了歧途。变法法行论当中，弥勒菩萨讲无分别智慧的5种歧途当中全部讲到了。所以说要无分别，要了知一切万法就是说要无分别，而且要了知一切万法的这个本体的智慧，这才叫无分别智。所以说实际上的圣者入定根本慧的就是有无分别智慧。那么这个是一种不可言说的一种殊妙的境界。你说根本不可能像睡眠和昏厥那样什么都不知道，什么都不了知。所以说什么都不知道，什么不了知，可以叫无分别，但是不叫无分别智。所以说呢，甚至他入定的时候呢，他可以不分别像分别心这样分别不可能有，但是他有一种智慧的自信有一种无分别智慧的自信，所以他对于说安住的境界非常清晰的。
也就是说法性不存在前后差的顺序，因而与之无二的智慧也无有次第，熄灭一切戏论。那么就是说，对前面这句话解释的时候呢，所证的法性呢是不存在前后差的顺序，它是无为法它没有个前后变化的自性。然后呢，就是说和它相应的安住在这个法性当中的智慧也不可能持续差的显现的。所以说这个方面从一个角度来讲，这个叫总相，这个叫总相。那么总相就是如果是有分别的话，次第显现我就它有别相第一差的是什么，第二差的是什么。但是呢，从这个角度来讲的时候呢，我们说也可以把这个安立成总的相，它没有前后差拉持续，法性它没有前后差拉，安住的智慧也没有前后差拉，所以这个是不是一种互持总相的方式呢？这个也是一种很高的一种互持总相的方式也是一种很高。所以说我们这个方面解释的是总相的这个问题这个总相呢实际上有很多方面可以讲的。从字面上理解的时候呢，好像就是理解成一种分别的状态就是二取的执着的对境。这个方面呢也不一定就是一种不好的，反正就是说没有这样一种很多显现，没有很多前后很差的显现，这个也叫一种总相。安住这种总相当中也不一定就是凡夫的修行。还有前面我们讲的时候呢，不离开虚空般的境界，安立为现料见的名言，这个也是一种相似的二取。所以说是不是一种这个见总相呢？这个不一定是见总相。那么就是说我们安了一个名言呢，就是说是通过这个智慧见到了法性。这个分析的时候呢，从我们这个角度分析的时候，这个就是算是一种能取所取，能见所见，但是呢它也不一定是见到总相。或就是说这样一种通过就是说是能见所见而见到这样一种这个法界自性的，也不是一定是凡夫修行的。所以说这方讲的有高低有这个定解方面有真假的差别呢，也是和就是说这一段的意义呢可以一个一个去对照。那么就是说因而与之无二这的智慧也无有此理，熄灭一切戏论的。于此只是说无有二取显现，而真正不存在一切二取相，只有在佛地，因为在佛地已灭尽了二取的习气。这个就讲最高的境界，最高的层次。那么最高的层次的时候呢，在入定的时候呢，只是说无有二取显现而已没有二取的显现。那么就是说是不是不存在二取的相呢？这地方讲，如果说不存在二取的相的话，只是在佛地是在佛这个方面就把二取的显现和二取的相呢做了个区别做区别。如果按照这句话的观察的时候呢，也可以有所通达什么通达呢？就是说实际上呢，就是说是在入根本慧定的时候呢，能取所取，平时我们凡夫这种能取所取的概念这个是我的能取一个心那个是一个所取的一种法，这样一种这个和我们的分别性对应的这个二取的显现呢，在入定的时候确实没有了。但是呢，如果按照入定有限的观点来讲的话，这个时候呢就是二取的相还有比如说前段时间我们也是一个问题要讨论的，就是这样的。入根本慧定的时候，到底这样一种法显不显现如果按照凡夫那种二取的这种方式二取的显现呢是不可能有的这个是能取的是所取，这样一种这个二取的显现在入定的时候不会有。但是呢，就是在入定的时候呢，它这样一种这个眼根如果不灭的话，它在用这个水池当中显现这样一种影像一样，这样的相可以显现的。它入定的时候，因为二取的这样一种这个安住在一切万法的空性当中，安住在一切万法的空性当中的话，那么像这样的话，就真正的分别心其安立的能取所取那是不会有。但是呢，就是说习气未灭，如果说它习气未灭的话，那么在这个习气面前的话，它还会有这样的眼根会起作用。这方面二取的相呢还可以有二取的相仍然可以有。那么如果这个从这方面观察的时候呢，我们说那我们观察的时候，那么这个圣者他到底有没有证悟这个二取习气的空性呢？那么如果没有证悟二取习气的空性的话，那么他又安住了什么法性？他是不是安住了就是说圣地当中，也就是说安立了圣地的法性，它是除了二取习气之外的法性安住的，二取习气本身的法性没有安住，是不是这样的？我们说并不是这样的。佛菩萨就是说菩萨在证悟一切万法空性的时候呢，显现也好，习气的本身的空性，它是完全证悟了，正是证悟了。但是呢，就是说证悟之后的这个习气有没有说它证悟的是缘故必须要消除呢？这个不一定这个是不一定的。因为它证悟的这个空，它可以证悟二取习气的本身是空性，但是呢，就是说是这个证悟这个法的空性，不一定就要通过这个证悟去遣除这个习气，不一定遣除。我可以知道你是空的，但实际上我的能力我还没有办法遣除就像菩萨他证悟了一切的所知障，所有的本体的空性，但是真正要遣除最微细的所知障，必须要实地末尾去了。这个方面就是说，我正是证悟空性，一切万法的二取空在初地菩萨的时候，所有二取的一切法的这空性全部证悟，但是证悟这个空性不一定就有能力遣除它的习气这个方面就说我们还是要思考的问题。
所以如果是这样的问题观察的时候呢，在这个入中论的日光说总结部分的对局不是总结部分，在讲前面第一品的时候断章的时候，对这个问题有讲的有讲，就是说你证悟之后，你证悟在出地的时候证悟一切万法无自性但是呢证悟之后是不是一定就要遣除具身的障碍呢？这个是不一定的。具身障碍、烦恼障和所知障，这个具身的烦恼障、所知障，在出地的时候全部证悟是空性的，但是呢，就是一点都不遣除，这个是不矛盾。因为我可以见到你是空性，但是我的能力我只是见到你的空性，没有修。我要遣除他这个具身的障碍，必须要修持，通过修道一步一步修之后呢，把它的习气一步步泯灭，一步步泯灭。所以说，在修上去的时候呢，这个方面通过他这个修道的力量圆满加强的时候呢，连他的习气都泯灭。他的习气泯灭之后呢，他的相就泯灭了，他的相就泯灭。所以现在我们三个大地呢，都是习气显现的。那么这个习气真正要灭尽的话，真正把二取的习气灭尽，这个地方讲很明确的，佛地唯一在佛地灭尽。那么如果是唯一在佛地灭尽的话，那么在菩萨位的时候呢，能够安住在这一切法的空性当中，安住是安住，但是它的力量并不能够遣除并不能遣除。所以说呢，这个方面呢，我们也可以这样去了知一个分析。所以说呢，于此只是说无有二取显现和无有二取相从这两个方面来讲的时候呢，有这样的前后的这个次第或者说有高低的差别的。这个讲，因为在佛地已灭尽了二取的习气，那么有一切最微细的二取的习气在佛地灭尽。所以真正的二取相不存在呢，是在佛地可以完全了知的。证悟空性和它遣除这个是两回事情。我们可以证悟它空，但证悟之后呢，这个智慧达没达到能够遣除，能够断掉它的它的层次还需要看你的修道的力量到底有多深。第二个问题，认清证悟空性之有尽心后破其生死。若为谁见心，名言中说心，无心所无心实无不许惧。那么这个叫做证悟就是认清证悟空性之有尽心后。这个就是说这段意思是在讲前面这一段的含义。第一个课本当中讲的不是有一个所证的法性有个证悟空性的有尽的智慧有尽的心。那么这种心的话，就是说认清楚证悟空性的有尽心后破其尘世实际上这样一种这个有尽的心呢，它也不是尘世的它有做证悟了知有尽的这样一种智慧呢，或者这种心呢也是这个非尘世的。那么因为下面讲的时候呢，好像是在看破心心所或心心所。那么这样一种心心所，我们说不是真正的就是说是这一种这个证悟有尽的证悟空性的有尽心。真正证悟有尽的空性证悟空性的有尽心，它是一种无分别智，而不可能是以心心所去见。心心所是一种无明的状态，是一种愚痴。所以说它这个方面呢，没办法真正去见到微细的法性。那么这个方面我们说是观察的时候，这个宋慈堂又把它放在绵力当中的心心所去观察这方面什么意思呢？因为真正我们要回忆或者说是安利所谓的证悟这样一种这个空性的有尽心的话，主要还是在菩萨来讲是出定位去分析的，然后我们来讲是我们通过我们的心心所去分析的。所以说呢，我们这样一种这个菩萨厚德，他就是说见到他去回忆这样一种这个所证悟空性的有尽心呢，它实际上是一种心心所的自信。他也有心心所，他只不过这种心心所是无漏的心心所就是说是一些这个凡夫现在我们心心所是有漏的心心所，但是呢，从能够了知从安利他就是说是了知万法的事情来讲，从这个方面来讲的话，应该说是功用是相同的。所以说呢，这个方面观察的时候，就是证悟空性是有尽，认清证悟空性有尽心后破其就是心的尘世，这方面也要了知的。若为谁见心就是说，如果说是没有真正能领受所领受的话，那么谁能够见心呢？谁也没有见到心。为什么指出有个提问说谁能够见到心的这样一个含义？实际上这个下面的注释当中就讲，这个心是一种所知，心是一种对境，所以说必须就有能见。那么如果说没有心心所，没有能见所见，那么谁去见到心？他就不是所知了他能够认知它是一种所知，如果不能认知它就不是所知。而一切万法肯定是所知，包括在所知当中的缘以及所知呢，就是说是一切能见所见。从这个方面讲的时候呢，那么如果没有心心所的话，就谁也没办法见到心。回答的时候是说名言中说心，在名言当中说可以见到心，那这种见到心呢，主要是一种意念主要是一种回忆一种回忆的方式，一种意念的方式去见到的。前插了我们在这个就想一个柱子，那么后面插的时候刚才我的这个心在想这个柱子。那么实际上呢，这样一种见到所谓的见到这个心，见到这个心心所，这个方面是主要是一种回忆的方式，而一种意念的方式，而不是说同时我的心在产生的时候我就能够见到自己。同时是心见不到自己的，心无法见到自己的心。所以说呢，名言中说心呢，也主要是从这个角度来安利所见到的。名言中说心无心无心所无心。那么在圣义当中呢，心所也不存在
心也不存在。心呢主要是讲心王，心所就是讲的眷属就是眷属。那么就是说心所生起来的时候，绝对是心是同时存在的。心一产生的时候，没有心所跟随是不可能的事情。心所就像国王一样心就像国王一样，所以心王。然后心所就像眷属一样，国王一走动，眷属就要走动国王一动，他就要动，所以说有这样一种问题的。那么就是说是这个在生命当中呢，没有心所也没有心，实无不许惧。因为在真实义当中不存在这种差别缘故，不许惧。不许惧的意思就是说两个心同时存在惧就是同时存在的意思。那两个心同时存在而见到呢，这个是不成立的，没办法说是两个心同时存在，所以我见到你，你见到我，像这样一种这个心见心的这种名言，不是从这个角度安利的。假设对方说，如果心心所领受能领受一切都无有之性无有体性，那么由谁来见心呢？因为如果心也是所知，则必然可见。那么前面对于心心所能领受所领受全部都已经破完了都全部都是无自性的。那么如果这样呢，就出现一个新的问题，那么通过谁来见心？那么因为这样的心是一种所知的缘故，那么如果是一种所知呢，是必然可见的必然所见。但是呢，就没有人见所见，没有心心所，那么就没有办法安利一个心是一种所知是一种所见的一种本体了。我说体性不存在，并不是破名言。前面我们说一切都是没有体性的，没有人见所见的，并不是说名言当中也没有。因此在名言中主可以说我的心这样这样，他的心如此如此。所以在名言当中可以这样宣讲可以说我的心是怎么样，可以说见到了。因为这并不是真相，心也是观待而安立的缘起。所以说呢，这个方面呢也不是一种真实相，说我的心这样，他的心那样，这方面并不是真实义当中存在的。所谓的心是观待安立的缘故呢，也是不自性的。心所不存在，心不会生起，无有心也不会生起心所，可见实际并不存在体性成立的情况。那么就是说是这个方面就讲观待安立的。如果心所不存在的话，这个心也不可能单独生起的。那么如果没有心呢，也不会单独产生一个心所可见实际上呢，就是不存在体性真实存在的情况。如果说是有自性成立的话，那么离开另外者之后呢，这就可以安立的。也并不是由心本身见到心本身的真相，因为自己不会对自己起作用的缘故。那么就说是这个我们说心可以见到心的话，或者以心观心等等等等，像这样的话以心观心，或者说心见到自己的心的自性，那么也并不是说有心本身能够见到心本身，自己见到自己。有没有自己见到自己，在一个时间当中自己见到自己的这个真相呢？这是不可能的。为什么呢？自己不可能对自己起作用就一个时间当中自己不可能对自己起作用。这方面就像自己的指尖不可能是自触一样，刀锋不能自割一样。像这样的话，就心也不可能见到心这个是佛陀在经典当中已经讲的。再者也不承认两个心同时一起升起。还有呢，就是说所谓的心见到心是不是同时升起呢？就是讲不许惧就是宋方的不许惧。那么就是说是不是两个心同时升起的一个心见到另外一个心，另外一个心见到这个心呢？这个也不可能的，两个心不可能同时升起，在一个时间当中不可能见到，不可能同时升起这样人见所见，这方面也是完全不可能。所以我们说是实际上这样一种名言当中有人见所见，那么也是详尽观察的时候呢，自己见到自己不可能的，就是自己见到自己的这个是一个心，只有一个心，自己见到自己这个不可能。那么第二种情况呢，就是说是心能够见到心呢，是两个心同时升起这个也不可能两个心同时升起是不可能的。那么只有一种意念，一种回忆了用回忆。那么这种回忆呢，可以说我的心是这样起心动念的，我是这样想，我这样观察，他的心这样想那样观察，实际上这是一种回忆而已。从这个角度来讲，可以说是一种就见到心或者说是能够知道有心存在的一种这个真实的根据了。如果对方说这样看来，以所谓的明眼的见心心所何尝可以？那么既然不是在生理当中破，那么在名言当中应该有一个见到心心所，这个方面是合情合理的。那下面呢，就是说进一步分析要看怎么样见。假设前面产生的快乐的心是常有，那么后来出现时也将见到。如果没有常有的心，又见什么呢？那么所谓的见呢，是不是说是见到它的志向真的能够见到所谓快乐的心呢？那么如果前面产生了一个快乐的心，那么这种心如果常有的话，它不变化，照后面的几刹那的还存在，所以还存在的缘故呢，那么当我后面的心产生的时候呢，它前面的心是恒常不变的，所以说我能够见得到。但是没有这样一种不变的心，前面这种快乐的心在后面已经泯灭了，已经消失了。所以说如果没有一个恒常的心留住在后面这个心产生的刹那的话，那又见到了什么？所谓的名言当中，心见到一个心，见到一个心心所呢，并不可能说一个心它恒时存在，它不变化，然后留到后面被后面的心见到了，没有这样的情况的。
完全不是这样一种心见性的。由于一起产生的事物会立即坏灭的缘故，所缘人缘不存在。那么就是说，一起产生的事物呢会立即存在。那么快乐的心它缘到这样一种快乐境，那么这些全部都是差了坏灭的，都会就是说差了生灭的缘故。所以说实际上呢，所缘和能缘是不存在的。比如说我们说心见的心呢有一个所缘，所见的心这个叫所缘，能见的心叫能缘。实际上所缘和能缘不存在。为什么所缘和能缘不存在呢？因为当所缘产生的时候，能缘还没有产生；当能缘产生的时候，所缘已经灭掉了。所以说，很是不可能是能缘和所缘同时存在的情况。也就是说呢，从这个角度来讲呢，所缘和能缘是这个虚假的啊，是不是真实成立的？也有解释说，由于无有本体的缘故，不承认不相关待而俱生的情况。那么有些人说呢，没有本体，所以说呢，也不承认所谓不关待而俱生的互相之间不关待而可以同时产生俱生的这个情况呢，是完全无法案例的。好，第二个科判大小乘所说空性分二：一、仅得解脱，亦须证悟无明之对治空性；二、大小乘之差别。那么就是说，单单要得到解脱呢，必须要证悟这个无明的能对治，就是空性。升起的空性能够对治无明，无明灭之后呢，就获得解脱了。所以说呢，单单要获得小乘解脱的话，也必须要证悟空性的。第二个科判：如是真如中，自我众生矣，犹如无因火，无助其涅槃。那么在真实义当中啊，在生义当中呢，就是了知众生不存在。知道所谓的这个有情或者我这个众生不存在。如果了知众生不存在之后呢，就犹如无因的火一样。那么这个无因因字就是讲心财，那么就好像这个心财不存在，这个火就不存在。所以说呢，就了知了这个众生不存在之后呢，就会断掉这个投生的业，无助轮回而取涅槃，就可以获得涅槃了。上文中也阐述了爱的对境，自相的受不存在。那么就说是爱的对境就是受，因为是通过这个苦受乐受而产生关于爱和不离爱的，所以说前面产生的这个受是不存在的。诸如此类，在真如中，于受等坏具五蕴假立的有情或人我，仅仅知道轮回的根本，俱生坏具见无有独立自主性还不足够。认识到无有自性成立的真义，并且了达一切蕴均非恒常后，再进一步修习。这一方面就开始这样观察。观察的时候呢，就是说这个受等坏具五蕴。那么就是说这个蕴呢，实际上是一种坏具的之性坏具的下面还要对坏和具做解释呢。坏就是讲坏灭，具就是讲聚合。坏灭就是无常的意思，或者终究会坏灭的意思。这个蕴呢就是聚合的意思。所以说呢，这样一种这个坏具五蕴，就是讲五蕴本身。那么什么叫受等呢？因为这个五蕴就是色受想行识，所以受是包括在里面的。通过这样一种这个五蕴假立的有情，在这个五蕴上面安立的人我等等，实际上呢就是说是这个这个方面是轮回的根本通过人我是这个轮回的根本。如果我们就是说是这个对于这些轮回的根本俱生坏具见无有独立自主性，我们如果了知了这一点，那么就是说了知了这样一种这个就是说是这个俱生坏具见无有独立自主，它是通过依靠五蕴假立而合的。如果单单了知的这个无有独立自主还不够，我们单单了知这个还不够，还知道这个还不够的，必须要认识到无有自性成立的真义，然后就是这个人我确实是无有自性成立的真义，而且了达一切蕴均非恒常，再进一步修习。那么一切的五蕴呢，粗大的五蕴呢，也必须要了知是无自性的。了知之后呢，进一步开始串习修习之后呢，是真义的。结果犹如有因心财的果火不存在一样，投生世间的因无明我执所生的一切业，前世已灭尽无余，并且引申后世的因心己的业不存在，再加上依处或属依蕴不存在，由此无取而获得涅槃。那么如果进一步修行之后呢，因为没有因的缘故，它的果不存在。那么此处呢以这个就是火的因和果，火的因就是心财，如果没有这样的心财，它的果的火就不会存在一样。所以说如果投生的因这个无明我执就是说是无明我执灭掉之后呢，那么就是说是无明我执所生的一切业就会灭尽，前世已经灭尽，然后就不可能再引发后世了。这方面主要就是说最究竟来讲的话，最究竟来讲的时候呢，应该是获得阿罗汉果的时候。阿罗汉果在最后的时候呢，一切的这样一种业全部灭尽，然后呢就是说是后世的业后世的因呢心己的业不存在，所以说从这方面讲的话就会获得涅槃，加上一处或者所依的蕴也不存在所以说就无取而获得涅槃了。因此要百般努力。这以上是分别进行的交集。今天讲到这里。